你的工作我都替你安排好了，只要一报到，马上就可以上班。 被告周天琪，故意杀人，处有期徒刑12年。进去。你要是割腕自杀，就割得彻底一点，不要弄得半死不活的。好。 连累了我们大家啊！跟着你担风险，受洋罪。谁干的？这是给你点教训，怎么样啊？啊！大家卫生纸用完了，就顺手拿来方便方便啊！方便方便啊！ 社长在吗？你要找社长，出差去了。出差？他在信里怎么没提起过？你从哪来的？我怎么从来没见过你？我刚从外地来的。看你也不像本地人。我想见见你们负责人，麻烦你通报一声好吗？这个照片陈主编，字体要大。陈主编，啊，什么事？这个女的要见社长。标题改横了。哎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好，我叫周天琪，我来这里报道的。 王社长没向你提起过，他要我来做副编辑的。哎，那是我的工作，他来干什么？哦，王社长不在，他有事出差去了。是他叫我到这儿来报道的，这是他给我的聘书。这怎么办？这老头啊，他从来没跟我提起过这件事。他不能抢我的工作，谁知道这个聘书是真的还是假的？不要紧张，没有人会抢走你的饭碗。 我会处理这件事，啊，诗韵，倒杯茶来。好，请坐。我不一定要这份工作，我是长途跋涉来找社长，希望你能尽快的跟他联络上。没办法，他走的时候很匆忙，也没交代什么时候回来。
你在报馆工作过？没有。不过，我觉得我能够胜任这份工作。嗯，既然这样，那你安顿好再来工作，等社长回来再说。见过你，你是第一次到这来啊？哎，我是从外地来的。你贵姓啊？我姓周。哦，这房主啊，到国外去了，这间房子呢，空了很久，没人住。我喜欢这里。 能不能马上搬进来住？可以啊，不过呢，你搬进来以后啊，可得经常打扫打扫啊。这儿什么都好，唯一的毛病啊，就是交通不方便。哦，你会不会开车啊？我会骑脚踏车。那好啊，虽然你是社长介绍来的，房子也是便宜租给你的，我们还是要办办手续。你身份证呢？身份证，哦，留在报社。 他们留下来用了，那你总得告诉我，你从什么地方来，以前在什么地方工作，家里还有些什么人。我没有任何亲人。好吧，我去找你们报社陈晓东，请他做个保，房子交给你了。记住啊，每个月的3号把房钱送到店里来就成了。哦。 空的时候我会看的。 你的稿子我看过了，写得很好。整理资料的工作对你来说是大材小用，所以我想派你采访。
找了住的地方了，在海边找了一栋独立小屋，就在自由路上。那个地区离报社太远了，又偏僻了一些。要不要我安排你住进员工宿舍？我喜欢那里，不受干扰，还有新鲜空气可以享用。啊，你来了几天了，我还没有尽地主之谊，中午尽职吧。谢谢，我想利用下班时间。 买点东西，哎呀，我对不起啊，小心点儿，不要利用上班时间聊天好不好？看你桌上的稿件堆多高了，哼，我下午做，我随便看看，找到合适再麻烦你啊。 小姐，我们店里的衣服没有试穿的哦。 那我不要了。哎，小姐，你的耳环钱还没有付呢。哦，对不起啊，我忘了摘下来。忘了？我看你呀，如果我没有发现你就带走了吧。您误会了，我真的是忘了摘下来。鬼才相信呢，看了半天衣服也不买，走了还要拐样东西。这种事情啊，我看太多了。你说话怎么这么难听？难听？耳环本来就戴在你耳朵上啊。那我买下来好了。 奇怪，小钱包，你明明放进去。快点啊！我那边还有客人呢。哦，我当然是忘在办公室了。笑，没钱就是没钱。我真的是放在办公室了。你要不跟我回去拿？你这个外地来的，手脚很不干净哎。走，跟我到警察局去。哎，走。哎哎，小姐，他的皮包的确是忘在办公室了。罗小姐。 他是我同事，我可以作证，他是忘了带了。走吧。我觉得这里的人好像不太友善，他们很少到外面去见识，大多很保守，对自己的生活圈子很满足哦。看得出来，从你来的第一天，大家都在谈论你，对你的来历都抱着好奇的心理哎。 没有必要。我是来这里工作的，我不想被看成怪物一样。你给人的感觉是很难接近，常带点笑容，或许比较容易亲近人。我希望能跟你做个朋友。石允，总公司打电话来找王社长有急事，他不是去那边了吗？是啊。这就奇怪了，总公司怎么还会打电话找他呢？ 他临走的时候还有没交代要去什么地方？他说他要办点私人的事情，再去总公司。我先走，我要去给祖母买药。世运在报社什么职务？他是王社长的秘书。别小看他年纪小，他能力很强，社长很信任他，所有的事情和信件都交给他办。哦。他家里只有祖母跟他，也很能吃苦。 哇，闹水灾了！哎，不小心打翻的。哎，我来帮你。哎，不用了，不用了，会把你弄脏的。
你找我有事啊？哦，我想找你去钓鱼，再请你吃饭表示接风。还有，这个送你。我已经好几年没用过香水了。我叫小东，不叫哎，大小的小，苏东坡的东。小东，哎，叫得那么生硬，闲着没事的时候，在心里面多叫几遍，慢慢习惯就好了。我怎么没见过你家人？我父母都在国外。我看你长得挺像外国人的。那是我小时候吃错了奶粉。哎，有鱼了，啊，快！哇！这就是石宇的家。他一个人住这么大房子啊？嗯，他跟他祖母住在一起。哎，这女孩挺可怜的，从小死了父亲，母亲好像在精神病院，老祖母瘫痪了，是个残废，全靠石宇一个人照顾她，挺吃力的，也真不简单。吴俊，啊。你这小子，哎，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刚到。他是我们报社最红的摄影记者，周天奇，新来的编辑。哦，这么漂亮的编辑啊！我进报馆第一天，听最多谈论的就是你了。不是盖的，我是这儿的名人，有什么问题找我吴震，一切 OK。哎哎，你知不知道马德莲有多长啊？有名的大概先。周小姐，好面熟啊，好像在哪儿见过。也许我生了张大众脸，很多人都有的长相。老招啊，这是他的老招，他凡是碰到漂亮女孩都很面熟的。哎，借用两分钟，来。听说王社长失踪了？谁说的？他到总公司出差去了。出差？我刚从那边回来，根本没看见他。哦。哎，会不会出事了？吴震说王社长失踪了。我想是朱太太那张乌鸦嘴啊在散布谣言，不过他这次出差啊也来得太突然。他知道我要来怎么会出差呢？我们连面都没见过。哦，你们怎么认识的？我喜欢写东西，但常常被退稿，有篇稿子终于被刊出来，他就写信给我。哦，他喜欢培植新人。他常鼓励我写稿，通信中我们就变成好朋友。原来你们还是笔友。这只鸟怎么叫那么难听？怎么不见了？什么东西不见了？我走的时候那瓶香水是放在那里的。我也不记得了。奇怪，我明明放在那里的。我想怎么放这儿呢？哎，怎么回事？没什么。手被夹到了。礼拜天你怎么打发时间的？我洗洗衣服，打扫打扫房间。嗯，没有到别的地方去啊？我到附近海边转了转，熟悉一下环境。你一个人去的？你对我的事情怎么那么好奇啊？我只觉得礼拜天还有放假的时候，我都不知道去哪里，也不晓得别人怎么打发时间的。王社长失踪一个月到现在都还没有回来。所以想请你帮帮忙。我回去研究研究。再见。谢谢。嗨，胖三儿来干嘛？哎，诗韵。天琪，昨天我们钓的鱼吃完没有？哎，诗韵，你祖母的药我给你装回来了。天琪，吃完没有啊？
小声点。哎，要是没吃完，晚上我帮你吃好不好？还说呢，害得我煮了一大锅，根本就吃不完。我从来没吃过那么多的鱼。石韵，麻烦你把最近社长活动的日程表给我一份好吗？我想回家。回家？现在几点？我不舒服，我要回家休息。不舒服？有没有发烧？我没有发烧，我只想吐。你来做什么？我发现你的药没拿，给你送药来。谁让你多事？我想来看看你好点没有。走吧，我看到你浑身就不舒服。哎，你怎么忽然间不通情理？我们本来不是很好的吗？我不想跟你解释，我不舒服吗？没事，你出来干什么？看你的样子。你看看你弄得乱七八糟，我每天要工作，要买药，还要煮饭，还要伺候你。天麻烦你！过去十几年都是你在教训我，现在该我了。你出去干什么？你知道他是谁吗？就是他。你在报纸上不是看过他的照片吗？比照片漂亮，对不对？再吵，我就饿他三天。谁呀？我想找个人谈谈。欢迎欢迎。你在写稿？这样可以打发寂寞。你有事吗？坐。我好心替诗韵送药，看到他祖母，他很生气的就把我赶走了。你不要错怪他，除了我，他从来没有让人去过他家。他的老祖母瘫痪多年，不但行动不方便，连讲话都困难。诗韵是个非常敏感的女孩，她不愿意让别人知道她家里的事情。我觉得诗韵很喜欢你。大概是吧，我从小就认识他，我是看他长大的。可是他已经很成熟了。他才十七岁。我指的是各方面，我从他眼里看得出来，他本来对我很友善的，是因为你。我哪儿错了？你不该太接近我，他才说看到我就不舒服。我正好相反，自从我第一眼看到你，
回去了。天琪，你缺乏安全感，我常发现你有点紧张和不安。你能不能告诉我一点你的过去？我只爱过一个人，但是没有结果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一个有妇之夫。分手多久了？你避开他到这儿来工作，难道他就不会找来吗？他已经死了。天琪，我不是要故意引起你的痛苦，我只是想多了解你一些。没有关系，这些痛苦我都已经熬过去了。这是我自己做的小点心，你要不尝尝看？谢谢。昨天我对你那么凶，你不会放在心上吧？我一点都不在意。天琪，吴镇不在，金鱼洞一家三口的命案，这条新闻我们不能漏掉。我要你跟我一块儿去采访。我行吗？哎呀，我再找不到比你更合适的帮手了。走吧，快点哦。哦。哼，就他合适，我们不合适。我看呐，这个女人八成走不了了。那可不一定。小东一定被他迷死了。我不知道。哎，不捏三点多啊，那个女人叫得好担心呢。你住哪里啊？前面第一条巷子第几家？第三家。啊、哦、还没有人听到什么其他的怪声音啊？跟我讲一下好不好？哦，我听到了，小孩子叫得好惨哦。那个疯狂母亲怎么样？一大早有人看见他在金鱼洞那里叫，等我赶过去他已经走了。好，跟我来。这个男的爱上个理发小姐，吵着要离婚，小心一点，还要把两个孩子带走，逼着太太走投无路，干脆来个同归于尽。我看那个女的神经有问题。哎，那边还有个现场。这么可爱的小孩，他母亲居然狠得下心来。也许他太爱他的孩子，不愿意别人来霸占他的爱。啊、你干嘛？天琪，快跑！我杀了你！住手！我杀了你！天琪，快走，快走啊！不要过来！住手！不要过来！疯子在这里！站住！住手！你先回去，等我发稿。不吃饿死，不要怪我。这样看我，我是替爸妈做事。哼，人老了真讨厌，不会帮我点忙，只会给我添麻烦。你在家好好给我看着，我要做件大事。妈妈一定会很喜欢。
小歪，来，乖啊。小姐，要搭便车吗？是你啊。进来吧。哦。怎么搞的？你怎么弄成这个样子？没什么，骑车不小心摔的。我到你家去接你上班，你已经走了，我猜你一定会走这条路。你先进去，我不想跟你一起进办公室。哎，你是不是怕别人讲闲话？我只是不想给你多添麻烦。处处要提防别人啊，是一件很累的事。什么事情你都要顾虑的话，那不是一点生活情趣都没有了。走，我们进去。大家早。边早。早。今天真巧，我的车坏了，正担心赶不及上班，刚好陈主编的车子经过，我就搭他的便车一道来了。我倒管不了那么多，自己的事情都忙不完了，哪还有功夫去管别人的闲事啊？诗韵，麻烦你进来一下。哦，去把需要的资料找出来。我还有一篇渔民生活的报道要赶。你说什么？把你分内的事先做好，我不管你什么报告，主编说过你先当我的助手，不想做也可以啊，让主编告诉我一声。我是从来不勉强别人的，早去不就得了，也免得我说多了口干。要不要我帮忙？谢谢。我实在找得头都晕了，我帮你看看。
报社举行的春季园游会，你去不去？我在这儿人生地不熟的，去了也没什么意思。这是报社一年一度的盛大聚会，每个人都准备一样食物，大家交换着吃，很有意思。我想我还是不去的好，我什么都不会。没有关系啦，我帮你好了，我什么都会耶。一言为定哦，拉勾勾。我在想是不是该跟你疏远，保持一段距离。所以这几天你老躲着我。我不希望在这儿工作，给你增加麻烦。怎么会呢？也许我们发展得太快了，这不是件好事情。你是怕什么，还是逃避什么？诗韵喜欢你。那不重要，我担心你还没有忘掉他。那已经过去了，永远的过去。我看得出来，你忘不了他。我在想一件事情，是不是该告诉你？我要知道你的一切。我坐过牢。你是不是在考虑要跟我分手？我不管你是不是坐过牢，还是遇到过几个男人，那都是历史。我们要面对追求的是将来。轿车，车牌705247号，请立刻开走。哎，天琪，你做了什么好吃的？你猜猜看。我不用猜，凡是你做的都好吃。大家吃，是诗韵帮我做的。好极了。不必客气。哇，我先来一个。都是你的。莹莹，有个走失的小女孩，吃不完可不可以带回去？穿白色的裙子。等一等，小姐优先。小姐，哪来小姐？朱太太，请家长到。朱太，你尝尝看。啊、我不能吃油炸的啊，我正在减肥，我怕胖。来，小弟吃。啊，大宝，快来呀、啊哦！阿姨请你吃春卷。来来来，大宝来，给你吃啊。嗯，请家长到。瞧你不吃相，不跟阿姨说谢谢。哎，该轮到我了吧？我等了半天了。好，这给你。哎，等等，我挑个大的给你。嗯，来吃这个。嗯。啊！你怎么搞的？你吃了什么东西了？啊！大宝，你吃什么了？啊！啊！玻璃！吐吐！你这个狠心的东西，还想害死我儿子？春节里爆玻璃，谁教你的？不是我，打死这个贱人！你什么意思？你想害人啊你？啊！打死你！那我个贱人！打死你！不要打了！你不要拦着我！不要拦着我！先冷静点，把事情弄清楚再说。不要打了！你还护着他，恨不得把全市的人都害死了、哎！就剩下你们两个，是不是？你把事情弄清楚再说嘛！不要打了！哎，好了好了，哎。怪不得你要吃，他不让你吃，原来想害死我呀！你过来，你就告诉他们，春节是你做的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做？我没有，告诉他们，春节是你做的。你说呀、啊、你说春节是你做的，你告诉他们呀，我没有我做的。你说你为什么要背后算计我？你为什么要背后算计我？你说，你救救我，救救我！他做了坏事，他赖我。爸，你给我起来！你爸，春节是你做的。住手！是他，是他做的。你告诉他们，你还说？你不是个贱女人啊！哎，怎么回事？孩子吃玻璃了，赶快送医院啊！啊，我吃什么玻璃了？怎么搞的？小东，小东，快不快？小东，快不快？你也上车吧。哦，医院的，他赶我把他撕了。玻璃给他吃了啊！哎呦！
我们招谁惹谁了？碰上个厉鬼这么算计我们，孩子要有问题，我把他给毙了。外科主任徐大夫，外科主任徐大夫，请马上到急诊室。孩子怎么样？死不了。啊，再照 X 光，看看有没有玻璃片在里面。你跟他啰嗦什么？早说我把那个女人赶走，他偏不嘛。你不要说了嘛。为什么不能说啊？我们孩子都快给害死了，我连说都不能说啊。我想这是意外。你还袒护他？不晓得他给你吃什么药了。下一个就轮到你倒霉了。好了好了，太太，你少说两句嘛。哦，诗韵在隔壁打针，我还送他回去休息。我想这是个意外，希望你不要放在心上。希望我回到办公室的时候，不要让我再看到他。到家了，走动吗？你奶奶，也许在她房里。你这样子就像电影里的新郎抱新娘入洞房。小鬼，不要乱讲话。你喜欢我的卧房？像个儿童房。我常在想，在这间房里有你，有我。就像这个样子。你从来没有请过我。我好高兴哦，你终于在这里了。你不要离开我，不要离开我，好不好？石韵，你需要好好休息啊。我不要放开你，我需要你。你随便要做什么都可以。我只要你留下来陪我，小多，我爱你。石韵，不要胡闹。你已经很累了，什么话明天再说。小多，发生这种事情以后，你还爱不爱天气？我想这是意外。绝不是天琪做。你走好了，在你的眼里他是个天使。天琪，天琪吗？不要开灯。你以后不要来看我，我是个可怕的怪物。我想这是个误会。这不是误会，明明碎玻璃是放在春月里头的，大家都看得清清楚楚，可是却没有人看到是谁放进去的。春月是我带去的，当然要怪在我头上。他们为什么不想想我为什么要去害一个小孩？所以吧，毫无道理。我相信你不是有心的。可是有人是有心的。你不要看他人小，他是真的有心机。你是说诗韵？他也没有道理这么做。你们无冤无仇，他干嘛要陷害你？哼，他爱你，他把我看作眼中钉，要大家来反对我，要我在这里待不下去，
逼我离开你。小东，不要离开我，我爱你。我们也不能把人家想那么坏，他毕竟还是个小孩子。我真倒霉，我永远都是被人冤枉，而且都跟男人有关。我爱上罗炳南，他是被别人谋杀的，却死在我的怀里。我怎么解释都没有用，我被判了12年的牢。我年纪轻轻在监狱里待了8年，别人还看我是个坏女人。把这些都忘掉，我相信你是善良的，我会尽全力保护你。小东，我到此地来是想好好做人，打起精神来工作。我不希望有男人喜欢我。那由不得你了，我不只喜欢你，你懂我的意思。你也会倒霉的，我有这个预感。那我也愿意。好，不要胡思乱想，我送你去睡觉。你睡着了我就走，不然我不放心啊。你走吧。明天见。天琪，怎么了？为什么不理我？又闹情绪了？别碰我！我们相聚并不容易，为什么每一次都要不愉快的分手？难道你要我永远跟你这样下去啊？我没有权利做这样的要求。你答应过要离婚的。他不可能会答应的。上次我没回家，他就服了安眠药。何况，最近他已经听说我跟你的风声。要是提出离婚，他不是自杀，就是宰了我。我不要偷偷摸摸的见面，我要每天跟你在一起。我要你离开他，我要你离开他。我有个家要养，他们需要我，信赖我，我要对他们负责任。我不能离开他们。好了好了，你滚吧。你回去做你慈祥的父亲，标准的丈夫，孝顺的儿子好了。天琪，你知道我是真心的喜欢你，只是相爱并不能解决问题。你知道我已经是结了婚的男人。我先走了，你好好休息，明天早上再回去。小东，你不敢离开我，
小东是我的人，你为什么要抢我的人？你一直都在抢我的人。永远给我记住，就是这个女人，她害死了你爸爸，你妈妈也变成了神经病，就剩下我们祖孙两个，这个家就这样给她毁了，都是她害的，都是她害的，都是她害的。你不要吵好不好？我要做的事情很多耶。又不能帮我点忙，老废物。已经帮你煮了，少吃跟饿不死的。再敲再敲就不给你吃。吃啊。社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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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东啊，今天你去跑新闻，我想让天启跟你一块去好吗？不是跟朱太太做编辑吗？委员会的事情你也知道，他心情一直不好，我想让他跟你一块去跑跑，也许心情会好一点。老哥哥，抢新闻要争取时间嘛，你让我带个女人在身边，这多麻烦呢。你是摄影记者，他是采访编辑，这叫配合。好了好了好了，不看僧面看佛面，我去接他。我跟吴镇说好了，半个小时以后来接你。我不去。天启，你不能一直待在屋子里面不出去。我不要出去，我不要见任何人。你根本不用躲起来，你又没有做错了什么事情，你不必觉得罪过。全世界只有你一个人相信我。天启，你要对自己有信心。我真的怕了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相信你是很理智的，并不只是因为我爱你。谢谢你这么说。教宗过桥的时候，桥下的船只都聚集起来向教宗致意，而教宗也走下车子，在桥上对船民们挥手告别。家里水管坏了，想要给你借个扳手。
你怎么进来？我叫了好几声，没人应门，就从后门进来了。我可以帮你修。不好意思，太麻烦你了。你看电视吧。没关系，我帮你修好，这是男人的工作。奶奶，我来帮你们修水管。奶奶，最近有没有好一点？哎，你烦不烦呐？我自己修好了。待会儿再来陪你。哦，我帮你提，你要什么我再递给你。好臭啊！水管在那边。这里有死老鼠，可能是垃圾吧，我好久没有清理了。地下室一定要清理，这臭味谁受得了。哎呀，那边。哦，总开关在哪？在右边。没有啊。要不要我送你进去？不要。可是小东说不要让你单独一个人。都听小东，他说的话不一定全是对的。其实小东也是为你好啊。我知道。哎，你不请我进去坐坐吗？我想单独休息一会儿。好吧，我算是尽了力了。小歪，小歪，小歪，小歪。
想你，我想你，我想你。小东，快起来接电话，快接电话，带我离开这里，我会死在这里的。小东。今天晚上我们吃鸡，我知道你喜欢吃鸡。你干什么？我知道你担心什么，你是没有看到小东出来，对不对？哼，我知道你很喜欢小东，因为他每次来都很客气地问候你。小东这个人对每个人都太客气，本来计划中并没有他。你给我注意听着，有任何人问起小东，你都不准做任何表示。小东，我本来不想伤害你，谁叫你妨碍了我的计划？你不该和天琪谈恋爱，你活该，你活该，你活该！我一定要他死，特务的女人，我不能放过他，我要替爸妈报仇。最近你们报社怎么老出事啊？社长还没找到，主编又不见了，是有点邪门。没跟你说到哪儿去吗？没有啊。奇怪，到哪儿应该交代一声嘛。不知道碰上什么白虎星、扫把星，我的两个儿子差点送了命，现在连小东也不见了。嗯，小东不在。你少装模作样。你还需要问我小东上哪儿去了吗？谁不知道你们两个打得火热呀？干嘛问我呀？我还正想问你小东上哪儿去了。说呀，小东上哪儿去了呀？你要离开这里了？嗯，我是来跟小东辞职的。什么？你要走？没那么容易。等把事情弄清楚了，你爱上哪儿去上哪儿去。哎，我跟你说话，你上哪儿去？你听见没有？天琪，小东不见了。哦，朱太太报的案。怎么可能呢？昨天早上我们还联络过电话的。顾三，你怎么问起我来了？这个事啊，你应该问他呀。有关小东的事儿，他最清楚了。你最后一次见到他是什么时候？昨天早上7点多。哟，真早啊。你跟我走一趟。去哪里啊？小东家。狐狸精，依我的判断，他人没有走远。为什么？电视没关，表也在啊。嗯，那人呢？这，哎呀，最后的线索是你跟他通过一次电话。走，跟我到一趟警察局。你要逮捕我？你没有犯罪，我只是有些问题想问问你。你一定要帮我找到他。我会的，不过在人没有找到之前，谁也不能离开这里。
你为什么害死社长？哦，你看到他了？我本来没有想要害死他的，谁知道他不肯跟我合作，我拿饭给他吃，他不肯吃，哼，他还要掐我，我有什么办法？我要做的事情不能让社长知道，我要把周天琪骗在这里。天琪跟你有什么仇？ 杀了我爸爸，逼疯我妈妈，奶奶也瘫痪了，我本来计划得很好，没有想到你居然爱上周天齐，你处处帮助他，害得我没有办法下手。你想把我怎么样？你不会受太多苦的，我喜欢你，我不会伤害你的。等我除掉周天齐，我就放你走。哎，你不要不知好歹！ 我该怎么办？小东失踪，大家都认为是我的关系，说我是个不祥的女人。也许真的是，我爸妈，事情都会变得一塌糊涂。他们找到了小东，啊，在什么地方？在白马湾发现了他的车子，也许他掉到海里了。 天晴，小东，天晴，小东，天晴，有没有发现尸体啊？没有，可能被浪卷走了。啊！我警告过他呀，沙巴西是不能真的，他偏不相信。你看看年纪轻轻送了命，都划不来呀。 沙巴西啊，真要命啊！有没有派人去打捞？老天爷真是没有长眼，没有找到尸体就没有证明死亡。我觉得是要继续找下去。下一个掉到海里被鲨鱼吃了，骨头都找不到，到哪去找？到哪儿找？你们警察是干什么？你吵什么？再吵什么？你关起来！你到哪儿去你？我跟你说呀，这沙巴西要是不住。 我们一个个就轮到了，你要不相信我的话，你等着瞧好了，下一个就轮到你了。有人跳海了，有人跳海了，天琪，哎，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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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我只能说东，我刚想说老婆傻子，大家都回去。我要回去，我要回去，送我离开这里，送我走，我再送我走，送我走，送我走，送你走的，送我走，送我走。你现在身体很弱，需要多休息。等明天出院，我一定送你离开这里。一定要送我离开这里，一定要送我离开这里。好。
你一定要送我走。我会送你走。他们在海边发现你的车子，证明你已经死了。你设计的真是天衣无缝。你下一步预备怎么做？你想害谁？你到底想怎么样？你怎么会变得这么心狠手辣？你想怎么害天琪？你要把他怎么办？诗韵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怎么会做出这种事呢？总有一天你会被警方抓到，你会受到法律的制裁。你少说话，多替自己祷告祷告吧。小吴啊，总社来的长途电话，要你明天早上啊，一定要把海底生物的照片送到，别忘了啊。什么时候来的电话？谁打来的？晚上七点多，打了两次，找你找得很急。一个交代，明天一早啊，一定要把照片送到。哎，真不巧，你小声点嘛。喂，天琪吗？对不起，明天早上我不能够来接你了，总社有事要我一早赶过去。什么？你不能来？踢掉了，我帮你盖好。我在什么地方？医院啊。你刚才做噩梦了。做噩梦？嗯。我什么时候可以离开这里？明天早上我会来接你，去参加小东的追悼会。我不去，我怕看到那些人。你一定要去，因为你是小东最亲近的人。罗小姐，现在很晚了，已经过了访客的时间了。哦，记好，明天公司同仁替小东开的追悼会，我一定会来接你。嗯，做什么？给小东带孝，表示致哀。我又不是他太太，带着恐怕别人会说话。哎，这么说那你是不爱他了？你要是爱他就不会在乎。诗韵，走了走了。哎，时间不早了。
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。我们今天在此为逝世的程晓东先生诚恳的祈祷，求天主赏赐他在此尘世生命终结之后能回到天主的家乡，因为我们相信死亡并非生命的终结，而是进入永生的门径。信仰基督的死亡只是生命的改变，并非毁灭。一个善良的人在这里安息，虽然没有找到他的遗体，但是他活在我们的心中。我的眼睛，我的眼睛好痛，我的眼睛好痛，送我去医院。跟他接触过的人都知道，程晓东是个善良又有心的人。我的眼睛好痛，求主接引他，照顾他。阿门。哎，吴镇，今天有空到总社来玩啊？不是你昨天打电话要我来交照片的吗？啊，我没有啊。是你秘书打的了？我没有秘书啊。哎呀，会是谁开的玩笑呢？我还有事。哎，中午我请你吃饭。哎，不行，我得赶回去。什么事儿嘛？难得来这儿一趟，我请你吃顿饭嘛。报社新来的一个女编辑，昨天生病，我送她到医院去，说好今天去接她的。哎，吴镇。你们那里啊，最近怎么老是出事啊？社长失踪，小东又掉在海里，编辑又生病，真是的。我看你啊，小心点哦。是啊，自从周天琪来了之后，就不断的发生问题。周天琪，大家都说她是个不祥的女人。周天琪，这名字好熟啊，好熟啊。老总，你认识？哎，她今年多大年纪啊？27、28岁吧。到你们报社有多久啊？不到两个月。嗯，差不多。会是他吗？谁呀？8年前有宗谋杀案，女主角好像就叫周天琪，前两个月期满放了出来，如果名字不错的话，可能就是他。商业巨子罗炳南惨遭杀害，女秘书周天琪涉嫌重大。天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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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天琪。
胡说，怎么会呢？吴震出差去了。真的，我亲眼看到的。你一定眼花了，不信我带你进去看看。不要，来，我怕。没有关系，不要吗？诗韵，不要怕。诗韵，我不要，我不要。走吧你。是。你不应该死的，谁叫你撞上，活该。好人都是不偿命的。他是个好人，他不应该死的，不应该死的，不应该死，不应该死，该死的是你，我要你死，我要把你和吴震一起埋葬。为什么？我们无冤无仇的。无冤无仇？我们有血海深仇，害死一个人只坐八年牢，太便宜你了。罗敏南是我爸爸，你害死了他，是你害死了他。我没有害死你爸爸，那是误会。不是误会，我们的不幸都是由你这个贱女人所造成的。只有让你死，才能消我心头之恨。哼，你到这里来都是我一手安排的，社长的信都是我回的，这是你应得的报应。小韵，杀了他，别让他跑掉。会的，会的，我会杀了他。转。后事我都替你准备好了，走，走啊你，上去。你想把我怎么样？套上绳子，别人会以为你是杀了吴震，而内疚自杀。上去啊！我必须跟你说清楚，爱上你父亲，我知道那是不应该的，但是我并没有杀他，我爱他，杀死他。你的满身都是血，我杀了他。我杀了他。少爷，杀死他，套上。快。
手放下来。
小东。天启，也许我真的是个不祥的女人，不幸一直跟着我。你真的要这样的女人吗？你不计较她的过去吗？我会帮你请最好的律师，不管多久我都等你。到时候你会嫁给我。